这台奔驰 S 级是从东莞过来的。大哥说车子原地打方向的时候，有卡卡的响声。4S 店检查一个就一个结论，换新2万多一条。知道我们在广州维修减震挺出名的，就问问方向机能不能修。这一问就给大哥省下了一大笔，不然大哥只能换翻新的，不赏的或者拆车件，确实省时省力了。但是车主需要多支付一大笔费用，车主考虑再三，还是看看原车能不能维修。大多数的人遇到这个问题，找不到地方修，无奈只有高价换新，而换下来的方向机又会被翻新后卖给车主，拆开后就是密封件老化导致的漏油，就是靠这个密封件封油，连续久了之后就老化硬化，整条须深度细膜抛光处理，这就是本次维修换的配件。其实80%到90%的方向机完全是可以修复原车件的，花5%的费用省换新，95%的费用够吃10顿淄博烧烤了。维修的同时注意升级和保养一下，提升方向机接受助力泵的灵敏度，方向就轻了。如果是你会选择修还是换呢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